阿舍以前小时候在这里还上过 OP 帆船夏令营，喜不喜欢帆船？不喜欢。对，为什么不喜欢？太危险了。太危险了，很容易就嘎掉。我是没想着我们下午还要过。很棒。还早着呢。新年好，新年好。龚老大，你跟龚老大一块去看他那个船了。对。来，过年好。哇。大年初一就开始了啊。旅游集团联合运营以后啊，从去年的春节就开始，就正常运营。哦。而且还反而给的是淡季价格。哦。应该说，我觉得这也算是惠民举措吧。真好，真好。这种叫飞虎，你看。啊哈。Fly Tiger。然后。啊 ，Fly Tiger。这个就是俗称的大飞虎，有比这个短一点的叫小飞虎。发动机是中置的，你看后面没有发动机。哦。仔细看，别的都是船尾。是这样，对。它会不太一样。是吧？哦，这个叫 V90，还不一样。哎，这也是法医产的。法伊斯特它这个系列的有常见的法伊28，V90呢就更宽一点，方便运营吧。确实更宽一点。对。好。哦，但是这个船呢，你看它主桅杆是碳的。这个厉害。这个大飞虎虽然你看着旧，横杆、桅杆全是碳纤维的。哇。反而杠。那个好长啊。来上。你是说舵很长？对，舵很长。自己好。 On the boat, on your hand。上了船之后吧，手一定要伸根，随时扶个东西。你爸爸也玩过船，咱们这个船其实有4个到6个岗位啊。你现在待的就叫中舱的位置，对吧？中舱的人就管这个，尤其大船一堆这个，像不像钢琴的键盘？就叫中舱键盘手。然后前甲板有麻烦事了，应该是扶着这个走的是对吧？去做我们的前帆，这个就叫做前甲板手。这个是最勇敢的地方。对。然后你老爸待的那个位置稍往后一点儿，主僚，主帆就控制着主僚，是吧？前帆就有前僚。前甲板手、中舱键盘手、前僚手、主僚手，这就4个了吧？为什么4到6个？我可以这个前僚手、主僚手，我一个人干，是吧？舵手，大海航行靠舵手。好，现在打开前帆。你不把背扔一边去，床单子跑不断。啊，好，不用急哈。好，不要让加声器夹它就好。好，另一边呢也要松开。对，别犹豫，快，不要犹豫，速度快。好，开始收前帆，卷，拉，速度快，快，左右扭腰，弄上，快，用核心。哎，对，让它绕一下。哎，好了，前帆收起来了。这个时候，哎，你收完了以后，那个绳子没有加声器，没有加紧。对，而且还需要彻底拉开它哦。好，解开了。松开这种加声器。然后我把绞盘上吃劲儿的这3圈也卸掉，从后面去拉黑绳子，把它拉松，剪角啊，对，现在是不是就能够解开吧？而且现在锁跟攀岩的锁一样，很像快挂，而且是带锁止的快挂，对吧？够啊！好了，开始升帆，要用力的啊！你可以下来，在下面拉，对。这就叫做摇把手，对吧？嘿嘿，哎，对，还剩1米，我在不干扰你的前提下，一点一点的拉。有了这个，省劲多了吧？你看这艘船，它的舵上长了好多海草什么的。哇塞，它那一段那么长了。都太久没有打理过了，这个船跑出去，这个舵肯定不太灵的。不过这个黑色的还挺酷的。对。10年第1天，跟爸爸坐帆船出海。他们在拉这个帆，把主帆弄上去，那么高，你看，在那里。要升上去，用这个黑色的绳子把它拉上去。实在在海上还挺尖的。
到时候就踩在这上面，不会飞出去。放到妈妈的中间。啊，这个好不好？可以。海鸥灯有海鸥。沙已经升到那个位置，跑到底。那个，用那个。来。哦，那我去拿，我你去拿，你去拿，给我拿，你给我拿上来。拿哪个？有把手。啊？哎，用把子摇。我来吧，我可以。好。哦，我的头。慢点啊。我来。来，你来摇吧。加油。很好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好。来，我来给你固定上，你给我拿着，拍一下，我来给你固定。把那个扣上。对，把那个加绳器。哎，好了，坐下，拿着。哎，好。哇塞，现在外面浪好大呀！我爸爸要帮我搁进去了，这就声音好大呀！我这样子都操作不了。哦，我飞了！小心小心！来，我来调。没事儿，拉着这一旁边，我拉着它，它是我的安全地方。我刚才差点倒了。哦，看它们飞走了。不好了。小水手在收绳子。那是过瘾吗？对，因为我们在走，你看现在这个角度更大了。耶！哈哈哈哈！上来了吗？没事儿吧？城市里面，这里还有个马桶，这是个马桶。好 ，stop。扶好了啊，别掉下去了。把你的法棍伸到右边，右旋外边吧。